着清晨的第一缕阳光，我们跑起来。今天伴随城市发展的步伐，我们依然不停步。奔跑是城市奋进的姿态，是勇往直前的精神，而每一次出发都是一次新的突破。突破城市古今的界限，遇见别样的风景。突破光影与色彩的界限，遇见缤纷的赛道。突破我们与天空的界限，让产业技术的创新逐浪全新的蓝海。我们奔跑的每一刻都是高光时刻，我们时刻让新生的活力发掘城市的纵深。每一公里都有一段色彩，一段惊喜。顺德荣贵马拉松，各就位，奔跑吧，荣贵！新年第一天，你想怎么过？那当然是顺德荣马。